欢迎大家来听碰风猪来讲故。今仔日10月26，星期四，大盘热，开低，走低，杀尾盘，拜二有录嘛拜二录，拜一录公布迄个缺口啊嘛13363这个缺口，这个缺口迄当阵有讲啊嘛13363这个缺口讲补啦来讲缺口理论的来补来个这个今仔日来补这个会可能来补这个缺口，来补这个缺口安怎？咱安尼看，应该是会来补啊。之前嘛讲有可能会来补啊，我足久就讲只缺口一定会来补，结果真的来了，大家怕得要死了。今仔补缺口带量你有带量吗？23711也还好啊。现在补这个缺口。现在补这个缺口，因为咱落后补跌啊，落后补跌什么意思？落后补跌什么意思？因为人大家拢落来甲遐，你无落来对不起别人，这有惨无？韩国有惨无？上海有惨无？惨哦，这惨的。这看日线你看月线你会惊死，莫惊，免惊。个落来也嘛共款啊，嘛是个多头啊，长线嘛多头啊。看一下美元指数诶，一拱诶舞三小你就知影一拱诶舞三小有无？短期10360，我讲美元指数转6尔，现你讲下暗暝来扭一波去，直接扭过60分200均，直接跳去。对105,360，直接105起要1箍呢起箍外箍痛啊！那向个变转弱，向个变转强，这就是人讲的金融，金融，你要看今仔咱来算啊，咱来大家探讨一下，因为即摆讲这大家也听袂落啊啦。怎讲听袂落？落到命要爆去，哪可能听会落？咱即摆讲者啊，今仔上悬了就上悬106,780嘛，来107啦107,350啦这 W 值来这上低嘛，上低是105,39360嘛咱你这小W 值来算106,970，还是要以这个106,790，伊即摆突破这个啊，好，咱就以这个小 W 值，这个红 K 这个106,780嘛，减嘛105,360。105.360等于106.780减105.360。106.780减105.360等于1.42。1.420，这个加106.780加106.780。
108.2。好，这甲进前算的，每一个算的拢差不多伫遮嘛吼。啊，今仔日加108.2，搁安怎？咱大盘走啊对，这进前就讲啊，迄个缺口一定会补。我认为一定会过，因为你看拍这 WD 啊，问题过这107有可能走到对啊，走114、117哦，117啊114哦，过前高哦，哦，啊过前高个安那，赶快是走多头，安那讲走多头，我一直要讲就是操作股票甲咱的国际金融拢息息相关呐、哦，有的补跌，有的补涨呐，啊技术面你讲会准袂准？其实看你安怎搭配啦。啊，今仔日要讲哦，买啥物股票，买啥物股票，应该是大家拢无即个心思啊。第一，毋是套牢套伤济；第二，就是资金伫内底抽袂出来。哦，第三，有人开融资入去做诶，有可能差不多要断头啊。哦，啥物股票会断头，啥物股票袂断头，家己看啦，因为伤济啊，伤济股票有断头的疑虑。哦啊，我讲的进前讲诶，人家贪婪，我们要谨慎；人家恐慌，哦，咱得爱贪婪。你无咱有股票拢作俗诶啊嘛？要睇啥？要补跌啥？我就讲过，台积电的缺口一定会补。你分析师讲的准度说，2个跳空缺口，你看哦，这一个缺口，今仔个一个缺口，代表啥？买伫遮人全部套牢，安尼代表个啥货？代表台积电就是控盘尔。台积电就是控盘尔，伊无啥物大作用的公司啊，毋是伊的势啊。咱讲趋势不是它的趋，也不是它的势了，毋是会屈势啊。哦，安那讲毋会屈势，我讲伊转强，咱就讲转强；转弱，咱就讲转弱。哦，有机会要转强无？有嘛？有机会转弱无？可能嘛？伊提早止跌嘛？还提早要补跌？你看，35均这条白色的线，你看伊伫遐过个落来。好啦，伊今仔日反弹了，即马确定顶个月的月线连三黑啊！你是认为伊会搁定多头飙出去啊？有机会有，你连线徛去，我讲诶，这价钱549块，有过无？有过，就是徛袂掉，有过徛袂掉。哦，所以伊是毋是多头股票？伊共款是多头股票。伊共款是多头，伊伫咧这平台走，伊要安尼，伊买倒来更有机会啦，久啊啦。问题它是控盘，可是你看现在轮涨的股票真正伤济啊，标股伤济，标股标了买变，伊爱落来整理，整理的股票整理过了，伊买变标股，这种是一个循环。因为即马世界各国，你讲要真正用个真正烧战，要战甲难分难舍，要拼甲啊，除非着恁直接核弹弄的就好啊，就甲恁遐武遐要创啊，直接捡的就好啊，就全部拢顶来啊，哦，全部顶来，拢呼呼的顶来，啊，所以。大风大浪啦，该看拢看过啊，该落来拢落啊。什么922，什么台海危机，什么小危机，迄拢过去式，过去的资讯跟今麦资讯是完全不一样。不要讲完全不一样，过去的事，包括技术分析过去的，跟今麦操作手法，人拢无共，人谁无共？你教育不一样，搞死咱。后面也会跟着不一样。你越
你越资讯越发达，资讯越发达了，代表你现在的你现在收到的讯息会更快。啊，更快就是安怎？不是讲伊比较法无共，它只是会导使提前或延后。哦，会导使提前或延后。跟大家讲，有人讲诶，我技术分析嘛，迄个啥嘛有讲啊，月线连三红，长多确定；月线连三黑，长空确定，对嘛？有嘛？啊，咱以大盘这张图来看，哦，咱以大盘这张图来看，这个转折。包括这个转折，这月线 K 线的 K 线理论，咱嘛讲啊，墓碑线、上影线、下影线、红 K 线、黑 K 线，多长多远，吞噬有大量无足侪比较法。可是我们以现在看到的，想简单的，咱就确定讲，咱的大盘8月31这天8月份黑 K， 9月、10月都黑 K。哦，8月份黑 K 嘛。9月份、10月份，包含10月份，现在26号了，也是黑 K。哦，主柜交易日3个，你认为这3个交易日，哦，这3个交易日哦，开16382，哦，就是讲啊啦，伊这3个交易日，其中一天爱起300-400点，哦，爱过这个。开始收红 K 棒，啊无咧，伊就是黑 K 就变月线连三黑，长空确定。啊，你就讲啊，个变空头啊，你咪讲个惊多头，那变空头。咱安尼短期安尼看，你会讲惊空头。可是我头有讲过，资讯每个人都会，主力操作大家拢会晓。你讲要空头，你嘛使比较吧，你嘛使迄个。迄落来出来你看，一波起来，算甲无爱算啊！伊伫这8523这个 U 安尼起来，哦，8523 U 安尼起，21个月起几点？哦，起10000点，10000点伊回来到这落几点？回档0.382、0.5、0.618。你看，伊去10000点回来到这，回偌济？上加12629，12629，哦，看12629，甲你减18619减12629，落几点？来8523，10000点，10000点减几点？伊是毋是共阮行多头？你看伊搁行一波，伊共阮遮反弹波，反弹波伊即摆个月线连三黑，你要讲，你也一定讲啊，咪搁行空头，没有错，空头有空头做的股票，多头有多头做的股票，不一样的性质。来啊，伊感觉月线连三黑，好，慢，104年。加5月6、7、8，月线连三黑，长空确定，现在又行一波，行到11270，好来，我敢讲伫遮啦，所有技术派，逐个人讲去啊，袂个去啊，啊，长空确定，殊不知咧，哦，殊不知嘛哈。所以有些面向你要知道怎么算，有无？有月线连三黑无？来，够创新高无？有没有？你认为这区像头过遐，咱来反弹来个抬落，来个要破啊？啊来创高，啊来个一个月线连三黑，哦，来加个一个月线连三黑，价连三黑。啊，这连三黑，你看连三黑了开始起，你看起几个月，落个连三黑，啊来咧，
伊咪赶快创新高吗？我说股票月 K 线长多，我定讲的长多的股票，不管是月线连三红、连三黑，你要找它的买点，伊的转折点，哦，转折点的转折愈大，标准率愈高。哦，何况即马个是安怎风声鹤唳啊！哦，美债殖利率，哦，啊，今仔好一个啥？好一个章，哦，电视有讲第六一屏，哦，习近平啊，习大大啦，嘿，伊讲拢习大大啦，啊，我跟你想拢无要紧。伊自上任到即马，伊毋捌去过人民中央银行，伊既然去视察遐。迄是毋伊要出手啊？伊要安怎啊？哦，咱不管嘛，因为股市都会反应嘛，哦，股票拢会反应。其他啦，开低走高啊，迄个上海拢开低走高，上面拢开低走高，做六个嘛，因为它真的是很弱了，好不好？三黑，即马过来三黑，加四黑，三黑好。啊，你嘛讲啊，无救啊？以即支啊股票来讲，你认为是无救啊嘛？对嘛？我嘛认为伊无救啊，它只是盘在那里而已啊。你认为伊可以破界低点吗？你也认为伊会破界低点？我讲全世界买啦，哦，经济拢帮啊，对嘛？经济拢帮啊嘛，安怎讲诶？包括即马咱用诶，外国即马用诶物件，咱食诶物件，人因买诶物件，2%偌济，因即个国家买或卖或是用，会输咱吗？会输日本吗？菲律宾、越南、印尼、泰国、印度会输吗？哦，啊！你讲印度足强势诶，以前啊强势，因为大家选择性走是啥？你也看印度月线选择性走，你看吼，啊，伊那即个趋势，甲咱诶拢无共，甲全世界拢无共，唯他独强，这是长线独强哦。啊！咱来互你看一下小镇的国家，伊个小镇拍东蛙，哦，拍东蛙，11年2月开始拍，嘿，拍，人愈拍愈拍，伊有转强无？伊转强啊呢？伊顶个月就讲转强啊呢？哈？有无？你就讲啊，这咪拢同款股票是啊，差遐济？这是算国家啊，因国家的经济橱窗，这个国家，人伊拍，这复合式，你看，只经历偌久，东外突破，啊咪搁咧震，战争、经济因素什么因素，只是短期影响，最后股票该走它的路，也是该走它的路，长多的长多的股票。短多的是短多的股票，短线的短线，题材的题材，股票永远是走在经济的前面，你的经济的橱窗。哦，啊啥？我们走在经济的橱窗的股，咱基本上对月线来讲，我唔是讲今仔日买，大家安慰，大家三位有当下你买到对的股票，你要放着，你只要有钱你就加码，你买在错的位置的股票，要想谁啊？你买在错的位置的股票，错的位置就是啥？今仔日拢买伫遮，啊要啊救，对啊？电子股有法度救，问题救会起来袂？会全部总救着袂？那可不一定啊。哦，啊，今仔日你买伫遮的人，你救会着袂？绝对救会着。你别惊，哦，股票涨多还是会回档，只是它的回档的转折点，你要知影。
哦，毋牵咧对人开咧乌白台，哦，你像来，即支2363嘿，你看，你买伫遮有机会，就像我讲诶，你买伫遮诶人有机会解套无？有啊，解套啊，拢趁钱啊，解套啊，对嘛？啊，你这买伫遮诶人，敢有法度解套？无毋对，你囥即几朋友配牛配时，重点来啊！你迄当阵买诶介绍，全部拢袂使叮当哦，爱囥到即马哦。对吧？爱囥到即马哦。即支股票，海公公，即支股票。干你真正人讲的扶不起的阿斗，佮兼讲诈骗集团呢，真正强要变诈骗集团，佮减资。这月线其实够较长的啦，啊歹势有啊，这足长的啦，伊这软体无，咱这手机软体无法度做甲人咧专业的。啊无这有咧，这看咧足可怜的啊！这个股票你囥30档的股票，佮无趁钱，你买伫400几块的人根本无法度趁钱。哦啊，其实即马逐个讲这，逐个嘛是认为讲啊，讲逐个拢做好讲啦，啊做真正足歹做啦。哦啊，之前讲过啊，学着一技之手在身。哦，你也免惊讲，哦去买到高点的股票，你就袂承担迄个风险，至少你要看得懂。哦，这个联雅，逃命反弹，你要做，拢有讲过啊。OK， 这个做标准的，你要做较对嘛。遮买，啥我讲去过对爱买，哈，一个股票要惊多头，哦，要拼空头股票，哦。你看，哦，最后要讲到要算这吼，大家拢，我嘛毋知要安怎讲呢。伊88，甲遮有一个缺口，遮即个高点102.5，减88几箍加起，一定甲遮一定够，一定啊，你袂掉就好啊。有个人伫遮玉，安怎讲？五线合一。哦，我所有线拢过啊，五线合一。要喷出啊！哦好，啊你就死啊！你爱看伊周线，看伊周线嘛，有吧？你看到啥？伊砍掉落来啊！所以这个股票会使买，你买伫周200均下骹，伊第一个突破一定会先过这个35。35了来，伊个回撤，哦，伊真正回撤落来，好。啊，你是毋是做白工？所以短期的股票甲长多的股票无共操作方式，爱走你就爱走，莫留恋啊，有趁钱就紧走啊，因为你，佮共款一支股票嘛，联军啊，我咪讲过啊，即嘛讲过啊，该跑你就跑。因为它乖离太大了，该跑你就跑。今仔你也无跑，你一定得走你心情嘛是跟着起伏啦。其实讲我歹听啊，这几工哦，这几工安尼落，安尼去安尼落，我的心态就对啊。我的心态我嘛感觉讲也还好啊。啊，本地股票就是安尼啊，要惊啥？有啥物好惊啊？这就是股票啊，投资一定有风险啊！你要抓到你对的所在啊。像遐分析师，台积电的起1波的时阵，大家讲到2部分天，我讲550，足大压力，会过袂过无？倒命啊！啊，大家咪画生，迄分析师咪画假。哦，现在我讲550，啊，549。
加啦，看掉往上走，压力重重啦。对嘛，压力重重嘛，也叠加震荡啦。因为我拢摕啥物物件比较过啊，转强转弱，你爱安怎做？60分买点，60分的卖点，日线的买点，日线的卖点，周线的买点，周线的卖点，月线的买点，月线的卖点。你买到60分 K 线，以强势的形态来看日线，日线看了来看周线，周线看了月线，这个股票好，我都互你整合起来，讲你要做长做久。你今仔日你也无学家呢，你要入去这金融市场，你会变互分析师、消息面一寡家己的资金控管，佮啥物物件，你会束缚掉的。就像尾来讲，人的起，咱会无起；咱的起，咱的落，别人的起，也是经着咱的起的时阵，咱也袂伊啊，开始起哦。所以咱平凡的投资人，咱有自己的选择股票的点位啦。咩讲？你要眼光放远，目睭爱看远诶。毋是讲你目睭看较较顶啊，上好有迄个机会，咱目睭生较较顶啊，干惊咯出去拢有风啊。迄个咱趁钱，你看台积电真正难讲诶，真正是标准走法哦。以咱这手机来讲，一波，你看一波，伊甲最后喷出的时阵，这个点有大巧无？几度？哦，你看，毋是伊尔，是人足侪人。你看，最后一段喷出的大巧有无？来整理几档，这平台整理几百档。啊，你爱买伫遮去买安尼买，你就趁钱啊。说实在，后学着这步就趁钱啊。可是人的耐心有限度，你要把你这限度降低，把这耐心，你的耐心用它坚强诶，没让它操作。股票真的学很简单，操作真的很难。哦，以上言论赶快不代表本人立场，如有雷同，赶快纯属巧合。哦啊，赶快记住啦，趁钱加减啊做寡善事。哦，感恩，谢谢。